各位来宾，大家好。好。今天我是要讲这个 AI MED 人工智慧医学第四集，叫做纳米光能核心热疗。这个热疗有什么用呢？就是要把我们的细胞逼它，让它把细胞累积的成年的酸跟自由基全部都吐出来。好，这个听起来好像很耸动啊，事实上这我描述的是一个事实哈。那么这一个人工智慧医学专辑哈，一共有六集，各位现在听的是第四集。那因为我们全部都有录音，如果各位听的是第四集的话哈，你就可以在上 YouTube 搜寻啊，按照这个名字来搜寻，就可以听到前面讲什么啊。当然，我们也是有全集的啦啊，就是第四集。那么第四集，它就是我们人工智慧医学的一部分，就是 T 这个部分。因为我们讲的人工智慧医学的疗法，就是有KD 就是生酮饮食嘛 ，H2 就是氢气 ，B3 就是维他命 B3，C 就是维他命 C，T 就是我们讲的热疗 ，IgG1 就是我们查一下自己有没有肠漏、肺漏、脑漏，要把它修补好，这样。所以我们的讲法就是说哈，不管你得到什么病，只有一种疗法。这种疗法是会让你远离疾病的，不是只是把症状压制下来而已。那么，所以我们讲的是百病同源、百病同疗哈，因为所有疾病啊，除了外伤以外哈，它这个比疾病的成因都是细胞里面累积了太多的酸跟自由基。下面的就是我们的这个疗法，啊，这个一棵大树，你看结的这个果子。过敏、自律神经失调、脑神经退化、代谢症候群、自体免疫疾病、癌症，全部的疗法只有一种。好，当然有的是其中的一个疗法就好，有时要有的要做全部。那么我们今天讲的是热疗，我们知道人啊，体温。正常舌下温度是36.8°C， 正负0.4°C。那么肛温呢，就是37°C。我们人们能够耐多少的热呢？基本上哈，大家普遍啊公认的就是说，如果短时间你的体内温度升到43°C， 还可以接受。那么长时间来讲也不行。那如果长时间哈，比较到了45°C， 差不多很多细胞就会死亡了啊。所以千万不要到体内温度不能发高烧，烧到45°C 哈，那人有可能就醒不过来了。那我们纳米光能核心热疗哈，它的这个温度要热到多少呢？最好是能够到39.5°C。到41°C， 它才叫做核心热疗啊！你的舌下温、体内的温度会上升到这么高。好，很多人说，那我有晒太阳啊、三温暖啊、做岩盘浴啊，那算不算热疗？那个不叫做热疗啊，那个就是只是晒晒太阳、做三温暖啊、做岩盘浴。因为你的皮肤会感觉到很热，你测量你的舌下温度哈，是绝对没有上升的，甚至0.1°C 也升不了，啊，也升不了。如果升得了的话，那你就有麻烦了，你可能就是有这个散热不良啊，脑部的呼吸调节中枢不会散热这样。所以各位，如果你不相信，有一次你去做晒晒太阳啊、三温暖啊、岩盘浴的时候，你去测量你的舌下温度看看啊，肛温可能不适合，不方便测嘛哈，就是舌下温度含一下，
温度计弹一下，看看有没有上升，就知道，就知道我不会再讲假话哈。那我们讲的晒晒太阳，那太阳你看到它的光，它的波长是多少呢？啊，就是这个红橙黄绿蓝靛紫嘛哈。它这个最右边是红哦，最后面是紫，啊，低过这个紫外线呢，啊，紫外线就叫紫外线，啊，这个叫紫外线啊，这个超音波这个 X 光啊，这个伽马射线啊，紫外线，然后这边叫红外线，红外线分 A、B、C， 我们。不要 B 跟 C，B 跟 C 会很快就让皮肤烫伤，一定要 A， 啊，还有一些什么，短波啊 ，AM 啊 ，FM 啊，啊，这个等等啊。那所以我们如果用的是乳，你看这个太阳光哈，黑色这个是太阳光，太阳光有很多紫外线，那么这个我们用的是乳素灯，乳素灯就是这样，你看它有很多。这个是这里的是近红外线，那么这个远红外线哈 ，B 跟 C 啊 ，MIR 中红外线跟远红外线要把它过滤掉。所以你看有 A、B、C 啊，这边是可见光啊 ，A 我们要的光是 A 啊，是 A 是760纳米 nanometer 到1400 nanometer。好，这个是我们要的光，是眼睛看不到的光。那么这个 B 跟 C 呢，就是要把它滤掉。如果没有过滤掉哈，它就会让你的皮肤受伤。如果你用那个乳素灯很强的话照的话，不到5分钟你皮肤就溃烂了啊。所以要把这个 B 跟 C 过滤掉，不要让它伤害到你的细胞。没有过滤掉哈，你的体舌下没有升温哈，你的皮肤就开始溃烂了。啊，这个啊，皮肤会到40度哈、啊。那要怎么过滤呢？就是用水咯，因为我们人体80%是水嘛哈、啊，所以水它这个 B 跟 C 晒到我们的皮肤，皮肤就会生热嘛。那如果你把这个光线透过一个水哈、啊，这个就会被水吸收掉了啊，就 B 跟 C 就几乎降到非常非常少。可是这个水又会滚烫啊，会沸腾啊，哈。那么沸腾怎么办？你就用这个冷水加进去，把这个水哈降温降掉，所以你就不会感觉到热这样。所以我们做的这个热疗哈，现在几乎就是用这个400，你看这条线有没有？它400以下的叫做紫外线是。过滤掉的，没有紫外线，所以你不用担心会晒黑，有紫外线哈。他用的这个是760，这个就是最有效的，就是760 nanometer， 一直到这个1400的这个哈 ，B 跟 C 是没有的，这样。好，就是说可以用一种仪器，当然也不是这个，只是我在网络上哈，这个抓下来的这个仪器哈。你就躺在一个这个仪器里面，好，这里面收集汗，啊，汗，然后呢，躺在里面就加盖起来就加温了。那么加温加了一个小时哈，大概半个小时，你体温就会上升，上升到38度多，啊，用一些其他方法呢，可以升到41度，那么你就会流出很多很多这种汗啊，正常人的汗是。这种透明颜色的啊，如果你的汗是乳白色的哈，那就很麻烦，颜色越深越不好，有人是黄色的，还有人是黑色的哈。你看这个人第一次做纳米核心深层热疗哈，他的这个汗是这个颜色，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就干净了啊。那么我们把它的尿拿来做酸碱值跟自由基检测，啊，这两个是尿，做热疗前做热疗后，啊，这个是汗，你看这个人哈，做热疗前叫他去尿一些尿，我们帮他检验酸跟自由基啊，
一种特别的试剂，啊，滴进去，发现它做热疗前没有什么自由基在排啊，表示它的自由基躲在细胞里面，你看就被逼出来了哦，汗也逼出来了，所以汗可以排很多脏东西出来。当然，如果你去跑步啊，流汗也是有一些帮忙了哈，不过没有这么多自由基排出来。为什么会这样呢？就是说，这个道理就好像说，你们如果去菜市场哈，买了一包蛤蜊回来哈，你马上放到水里面去煮来吃，你会发现好多沙哦，对不对？那么你把它淡水的蛤蜊哈，加一点盐巴进去哈，它就很不舒服嘛，它就一直吐呕吐啊，哈，吐出来。那我们热疗的时候也是一样，我们清哈。它清的话，前面早上讲的清哦，它就是空气中很多氧嘛，21%的氧。那么我们氢气吸进去，氢跟水跑到细胞里面就变成氧，氢跟氧跑到细胞里面就变成水，水的话就把酸排出来了。可是有很多人哈、哦、吸氢哈、哦、是没有办法排酸的、哦，因为它我们叫马桶阻塞，就好像说你有一天。你发现，哎呀，这个马桶怎么这么臭？很多大便，为什么前面人都不冲？你冲一冲，还是冲不掉哦，因为停水。那么等下水来了以后呢，你冲一冲，哎呀，还是不通，怎么办？就好像你吸了氢以后哈，酸还自由基还是排不出来，很多人这样的哦。那这个时候要怎么办？就拿一个东西压一压哈，压力可以把它通了。那么。我们的这个热疗，这种深层热疗的作用它的机转就有一点像你那个马桶压一压它就通了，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们后面有很多个案给你看一下，像这个人也是他身上不舒服又睡不好，胃肠胀气一直便秘，做完当天就很好睡了，宿便几乎都拉出来了。这个是我本人的啊，我本人有血糖高嘛，哈，当然现在不用吃药，不用打针，哈，都可以完全维持在正常的状态之下。你看，这个是我的自由基，我一天吸氢，哈，我非常注重这个身体调养，哈，我是做自然医学的嘛，哈，自然医学就是用这个不用吃药，不用打针，用自然疗法来治疗所有的慢性疾病，几乎大家认为说没有效的。都跑来我这里看这样。那么我怎么会有这么多自由基呢？哇，我觉得不可思议。好，后来做了以后我就知道，哇，不是说你觉得你很健康哈、哦、你就没有自由基哦，很多人都是这样哈、哦、所以这个就是很重要哈、哦、做了这个用热疗哈、哦，它的效果远超乎不是说晒晒太阳可以比的哈、哦。像这边有一个病人哈、哦，你看他是肝癌哦，电烧过一次，第二次呢复发，腹腔镜切除，啊，第三次呢医生说不能开刀了，因为整个肝脏都是长了几十个癌细胞，只能栓塞，好，啊，栓塞。好像也没有什么效果，那个胎儿蛋白 alpha fetal protein 还是很高。那么他来我这里呢，哇，一看尿是八，这个典型的癌症病人哈、哦，酸排不出来的这个尿，结果他吸的，他说做了热疗以后呢，尿还是八，8月3号哈、哦，今年2017年，哦，结果他的汗排出很多自由基，有没有看到？所以各位哈，也要多多运动哈，每天让他流汗，一天走大概100层楼就会流汗了，流很多了哈。好，那么可是呢，8月4号你看就排出来了啊。这个8月3号酸排不出来，自由基排不出来，到了8月4号就排出来。好，后来他每天去做，排得很高兴这样。好，像这种哈。因为热疗是我们深层核心热疗哈，是我们治疗癌症里面最重要的一环，啊，想要活下去的，癌末的，啊，已经蔓延到全身的，做热疗几乎都可以救回来，啊，当然你要身体还能够承受了哈，因为做一次热疗等于跑了一次马拉松，
流了一整天细细的汗啊，也不是每个人都能做，这个要强调一下，要评估一下自己身体的状况。所以我本身在治疗癌症哈，我们讲说这个断糖生酮饮食啊，后面还会提，还有要打维他命 C 抗氧化，让细胞黏在一起产生胶原蛋白，把这个癌细胞包起来，还有要吸氢把酸排掉啊。如果排不掉呢，就是要用这个热疗。热疗它不只是排自由基哦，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你如果做实验室，你把这个癌细胞培养的话哈，你把温度升到39度，半癌细胞大概99%就死光了，到41度就没有癌细胞能够存在了。因为癌细胞它是一个比较残缺不全的细胞，它不耐热，不能够耐39度半以上的热。所以呢，我们能够让癌细胞哈处在这种不良的环境中啊，那我们正常的细胞到42度还好好的啊，不会死啊，啊，所以说我们就是热死癌细胞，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啊，因为我们每个人每天都会产生很多癌细胞嘛啊，那癌细胞它由一个一粒细胞变成两粒，二变四，四变六，这样几何级数的分裂到像黄豆那么大，就要10年以上了哈。所以呢，各位都要注意一下。所以我们讲说，我们治疗癌细胞的方法啊，癌症末期的方法或者癌症初期的方法，就是要饿死癌细胞啊，撑死癌细胞，打维他命 C 把它包住，甚至骗它，因为维他命 C 像葡萄糖嘛啊，癌细胞会把它吃进去，又不会消化，不会代谢，就把它撑死了哈。还有就是制造一个癌细胞喜欢酸性，我们就把身体变成碱性，癌细胞就活不了，哀哀叫哈。还有呢，就是热死癌细胞，这个就是我们治疗癌症的一个基本的原理。再来呢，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个，有一个人哦，他很不好睡，根本就没有办法睡觉，胸闷、关节痛、发炎，常常抽筋、脚水肿。那么你看他吸这个氢气哈，在保健馆里面吸氢气哈，它的这个酸碱值88888886877.5啊，当它到这个8到6.5的时候，就排了一点酸出来啊，然后又上升，又排不出来了，后来又排出来了。你看，它的这个酸排出来跟自由基排出来是同步的啊，这个我们叫做这个时候马桶又阻塞了，又排不出来，这个排出来又排不出来了，然后又排出来了啊。那么这个人哈，他根本就很排不出来。后来呢，他就做了一次热疗。你看，他因为前一天有吸氢嘛，他就酸碱值就变成6.5，而做断糖饮食。然后他做完就是这样排出来了，好排出来了。后来就变成好很多，就变成好睡了哈，关节肿也消掉了。甚至那个一些人关节很痛的，做完几乎都一两天都不会痛，这样。这个是我们的这个粒线体哈，粒线体呢，它就是细胞的引擎嘛。我们有60兆个细胞，一个细胞就是有1000以上的粒线体。啊，这个粒线体呢，它就是会氧气进来哈，这个氢啊吸进来会变成水，这样排出二氧化碳。我们身体是用葡萄糖、用脂肪酸当燃料的啊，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身体的这个机转，啊，这个就是充电，啊，这个就是制水机，这个是水，那么这些 ADP 变 ATP， 这个就是我们身体的粒线体的这个机转啊。可是呢，我们热疗的机转又不大一样。Blood is the conduit for the transport of oxygen.热疗的机转是怎样呢？就是这样，啊，这个血管，啊，血管很多红血球，红血球它的作用就等于一个货车，啊，这边是肌肉嘛，这边是微血管啊，这个红血球哈，啊，它就好像一个载货的货车，载什么给你呢？这个氧气，载氧气哈，啊，载氧气跑到给这个你的细胞，然后呢？这个是把货卸下来的车子，这个空了，空了再把这个二氧化碳载出来，啊，我们氧你就把它
红血球当成是一个载货的货车。你看这个光哈，一照下来呢，就让这个氧放得更快，然后呢，促进这个二氧化碳跟一些废弃物哈，啊，这些废弃物把它载到这个啊细胞里面，乳酸啊各种的废弃物。这个上面的血管是红血球，这个是粒线体。你看，这个红氧气进来了，进来了以后呢，就经过我们一系列的这个。我们讲呼吸链电子转移哈 ，respiratory chain 哈，就是呼吸链。那么你看这个制水机这边哈，这个氧哦就进来，把这个氧，这个是 Q10 的哈，把这个带过来，带过来呢，这个光一照，就会这个 ATP 就产生很多 ATP 就会产生热量。所以为什么说照下来会把全身热呢？它不是把你的身体煮熟哦，啊，不是煮熟，你用微波会煮熟肉啊、肌肉啊，哈，放射线啊都会让身体受伤、辐射，这个是没有辐射的哦，这个就是让你的红血球促进它释放，让很多能量带进来，这样，所以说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安全、绝对安全的、合理的，啊，一个方法，啊。就是说把你的这个身体用最温和的方式来加温。那么大家看哦，我们这个汗哦，比方说你尿里面的铅是49，那么汗就是84哦，这个单位改天我们再说。这个镉啊、钴啊、镍啊，很多微量元素都是要靠我们的汗排出来的。所以各位如果吃了很久的药，吃了很多，吸了很多的毒素啊，其实要排出来相当困难，就是只有热疗有办法。可是我们热疗哈，要做哈，也要慎选患者咯啊。有一些人比方说病得很重啊，癌末啊，剩下20几公斤啊、30公斤啊哈，你不给他热不流汗，他就几乎都受不了的啊。这也不能够，不见得能够做。有些肝脏衰竭啦，哦，可能医生说你活不了2天的那种哦，大概千万也不要去尝试。哦，像一些肾衰竭啦、心脏衰竭啦、已经昏迷的病人，那这种尽量不要去尝试它。好，那么，所以我们在做热疗的时候，我们不是一般的这个三温暖保健馆在做热疗啊，我们都用这个医疗仪器哦，啊，就是。要测你的体温啊，哦，要监视啊，要带这个血氧啊，好，哦，心电图啊，血压同步监测哦。因为这个热疗很好玩，它会可以热到你很高的哦，你还要看量温度，你不能说你跟病人看热疗的时候，啊，你是在滑手机滑一滑，热到45度，打开来这样不行的，啊。这很危险的哈，医疗不能疏失啊哈，就那个温度要很注意哈。还有就是说要近视升温，你说好啦好啦，我身体很壮，我一次给你升到41度 C， 那不行的，啊，我们不建议。你最好第一次38度多，第二次慢慢升温哈，这样就比较安全了哈。那热疗哈，事实上在欧洲流行的很久很久了，20几年了哈。可是呢，现在技术越来越进步啊，那现在的热疗哈，感觉上就是非常的安全啊，以前可能还会有一些不安全，皮肤会烫伤等等哈。那现在我们用的这种最高等级的德国的这个热疗机哈，为什么以前不能够推行呢？第一，收费太高啊，收费太高。现在很多医学中心哈都有这个热疗机哦，可是一台热疗机500到1000万。啊，一组人雇一个热疗机，那么你哈，一次做一次热疗大概收3万，做的人付不起，帮人做的人觉得那个部门是亏本的，这样知道吗？啊，所以哈，收费很高，这个是难免的啊。那现在呢，我们是听到说有一些业者哈，他们就创立这个。好像出租的概念就是分时共享啊，可能就是会降到可能不到
3000啊1000啊左右，这个还不清楚，要问一下哈，你们自己可以上网查一下，就是分时共享经济，你只要缴个可能几万块，大家把这个热疗机买下来的概念了哈，那么以后你就可以一辈子就用很便宜的钱，差不多就等于你做一次三温暖按摩的钱了哈，那这样的话热疗就可以推广啊。那我们当医师也是，有时候以前有一些人哈，因为让他去做热疗，那做得很好，可是好贵哦，一个月要做10次，一次3万，我就要花30万，那家里就没饭吃了哈，借钱也借不了那么多啊哈。如果你能够一次很便宜的话，那么这个热疗是可以推行起来的，我们是这样认为啊。好，今天大概就是讲到这里，那再来进行第二个项目，第五个项目。好，那好，没关系，我这段我会剪掉哈。你帮我记一下这段要剪掉哈。这个看是讲到这个哈，要剪掉哈。所以我以前哈，做自然医学哈，做到有一点怕啊，有很多重症治不好。后来我做了这个热疗以后哈，我就感觉好像勇气百倍，好像手里拿着一个这个叫什么，这个什么什么什么魔术棒这样，很多人做完就不痛了，癌细胞就死掉了，癌细胞就萎缩了。所以我可以告诉大家哈，因为有热疗，有亲戚在日本在大陆都拿来做癌症的治疗，在台湾还不是啊。所以你们在台湾你不能够说在医院里面做，在诊所里面做，民间做的话也能说保健，不能讲医疗，这个是我们台湾的法律是要遵守的，你不能够违法啊。那么热疗倒是可以讲啊，因为热疗有这个热的这个疗的有医疗字号的仪器嘛，就是热。那么事实上我是认为说，任何一个人得到癌症，你不要先去做化疗、放疗，好，开刀也许，我本身是外科医师，我以前也经常跟人开癌症，我觉得那么大的一个癌症一两公斤的，你不把它割掉，想要做热疗把它好，我看也是很难，还是先开一开吧可是化疗、放疗，你就是要注意要小心。因为化疗放疗虽然能够杀死癌细胞，可是把你的杀手细胞，把你好的细胞，肠黏膜啊、造血功能啊、黏膜也都破坏了我是觉得得到癌症的人先不要尝试化疗，开刀可以试，放疗也尽量不要，暂时还不要，就先做一下热疗，热一热如果没有花很多钱，花个几千几万块的话那么就是以这个先做热疗再来考虑，如果因为癌细胞它不是一两天长出来的嘛，也是十几年嘛，你就给你一次机会我对于热疗的期许就是这样。